俗歌说电影，包你能听懂。今儿给大伙聊一部国产的剧情片《钢的琴》。故事发生在上世纪九十年代的东北某重工业城市。影片一开场，钢厂的下岗工人陈桂林正在和老婆小菊商量离婚的事儿。俗话说，贫贱夫妻百事哀啊。这种一贫如洗的日子，小菊早就过够了。趁着自己还有几分姿色，小菊义无反顾地扑进了卖假药的奸商的怀抱。家里那些破烂，小菊一样也不要。她唯一的要求就是把闺女小罗带走。小菊说，就你每个月挣的仨核桃俩枣，闺女跟着你肯定没好。想带走自己的贴心小棉袄，那陈桂林能干。陈桂林下岗之后啊，召集几个哥们儿组成了一支乐队，甭管是婚丧嫁娶还是开张大吉，只要是给钱就干。由于同行竞争太激烈，这几位整天累得跟孙子似的，也没挣多少钱。乐队的主唱舒贤离婚之后，一直对陈桂林有想法，而陈桂林一直坚守着自己的三个原则：不主动、不拒绝、不负责。陈桂林知道自己到了这个岁数，注定这辈子不会有什么出息，因此他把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了闺女小圆的身上。为了把小圆培养成钢琴家，陈桂林节衣缩食给小圆报了钢琴培训班。为了让闺女多练琴，陈桂林找到了在学校看大门的铁锤。铁锤以前是陈桂林的工友，两人私交不错。这弹钢琴得出声啊，这大半夜的突然从教室里传出钢琴声，把几个住校的老师全吓尿。校领导和几个老师带着小圆找铁锤和陈桂林兴师问罪。这铁锤下岗之后好不容易找了份工作，因为这件事这哥们再次光荣下岗。要说这陈桂林还是有点小才气，为了让闺女多练琴，这哥们用纸画了一张键盘。小圆说，你这是上坟烧报纸糊弄鬼呢。虽然出不了声，但父女俩玩得挺高兴，苦中作乐看得让人有些心酸。转过天，小菊又来找陈桂林谈孩子的事了。小菊说，我就是想给孩子一个好的环境。陈桂林说，啥好环境，难不成让闺女以后跟着他后爹卖假药？你甭瞎胡闹。两人唇枪舌剑，最后是不欢而散。虽然陈桂林的键盘画得挺逼真，但毕竟这玩意儿不靠谱。没过多久，这小圆再也谈不下去了。淑贤说，你给孩子选的方向不对，太贵太破费了。你看我给孩子选的书法，找根笔弄点破报纸随便划了，既经济又实惠。为了给闺女买钢琴，陈桂林开始到处借钱了。可他社交圈里的那些人一个比一个穷，就算有的人手里有点钱，由于担心他还不上，也都不愿意借给。要说还得是淑贤呢，一看心上人有难处，把自己手里那点闲钱全给了陈桂林了，杯水车薪。这点钱对陈桂林来说，有跟没有都一样。而且小圆已经发话了，说谁给他买钢琴他就跟着谁。时间紧任务急啊，陈桂林意识到走正路肯定是行不通了。正所谓富贵险中求，不干点违法乱纪的事儿，这辈子也买不起钢琴。于是乎，陈桂林把自己的几个狐朋狗友叫到了一块儿。俗话说酒壮怂人胆，几杯酒下肚，哥几个马上就变得义薄云天了，跟着陈桂林来到学校，打算把钢琴给偷走。一架小点的钢琴也得有四五百件，这几位想绕过负责任的保安，把钢琴完好无损的弄出去，谈何容易。果不其然，哥几个刚把钢琴从屋里抬出来，就被警觉的保安给发现了。大家伙一看大事不好，撒子就跑，可那还能跑得了？很快这帮人就被扭送到了派出所。警察说，学校不追究你们的责任，但你们必须把钢琴给抬回去。要说这活干的确实挺窝囊，抬出来又抬回去，把哥几个全累劈了。本来这陈桂林就一肚子的气，小圆又给他添堵，说他妈妈又给他买了很多好东西，这下可把陈桂林给气坏了。不过这小圆还是跟他爹地的感情深呢，撵都撵不走，买又买不起，偷又偷不着。经过深思熟虑，陈桂林决定自己做一架钢琴。这做钢琴跟画钢琴键可不一样，这可是一门技术。转过天，陈桂林提着几条鱼拜访了退休的工程师王德白。对于陈桂林做钢琴这事啊，淑贤是一百个不愿意。淑贤说，虽然钢厂和钢琴厂就差一个字儿，可根本就不是一回事儿。但无论别人怎么给他泼冷水，陈桂林是铁了心的要做钢琴。接下来，陈桂林开始召集人马了，杀猪的、配钥匙的、收废品的，这些人以前在厂里啊都是技术骨干，虽然以前没做过钢琴，但三个臭皮匠赛过诸葛亮，况且还有工程师王德白做技术指导，因此这些工程很快就上马了。为了鼓舞士气，陈桂林请这帮哥们去唱了一次卡拉 OK。大家伙都非常的兴奋，连蹦带跳，甭提多热闹。开工之前，工程师王德白首先给这帮大老粗恶补了一下关于钢琴的知识。为了讨个吉利，陈桂林还在门口放了几花鞭。接下来，这帮人开始学抹原材料，什么破铜、烂铁、窗户框子、木箱子，只要是能用的，全给划拉走了。钢琴还没开始做，小菊已经到法院起诉陈桂林了。淑贤说，从你们双方的经济实力上来看，即便你把这钢琴做成了，小圆也不一定能留得住。要说这帮哥们儿是真有意思。陈桂林借钱的时候，没有一个人愿意帮他。从这点就能看出，这陈桂林的人缘其实不咋地。可是，一听说做钢琴，这帮人突然全部都放下自己的生意不干，不图名不图利，争先恐后的过来帮忙。这到底是一种什么精神？情怀、哥们义气，反正我是搞不懂。既然这么肝胆相照，每个人凑点钱买下钢琴不就得了吗？费这事干嘛？
咱只能说这帮人做钢琴的动力不够，还硬往上凑。在做钢琴的过程中，淑贤和铁锤一来二去产生了感情了，这下可把陈桂林气得不轻，非要跟铁锤来一场单挑。这边两人刚打完架，收废品的背头哥由于被人举报销赃，又被警察给带走了。陈桂林说这钢琴做不了了，大家都散了。转过天，陈桂林找到小菊，说还是让闺女跟着你吧。钢厂那两根伴随着几代人回忆的烟囱被爆破拆除了，大家伙远远的看着，内心都是五味杂陈。虽然闺女跟着前妻走了，但作为一个大老爷们儿，干事情绝不能半途而废。没过多久，哥几个又重新凑到了一块儿。此时做钢琴的目的已经完全改变了，与其说这些人在做钢琴，不如说更像是一场告别演出。每个人通过这个过程，都在向自己的过去缅怀。那个曾经钢水四溅、红红火火、养育了几代人的厂子，随着那两根烟囱的轰然倒塌，一去不复返。看完这整部影片，我们还是来首唐诗抒发一下：告别过去大锅饭，同志们都加油干，不怕吃苦和受累，才有可能把钱赚。